心动的感觉吗？一定有的、啊。拜托，他刚刚在休息室有没有化妆室，一直在挤那个，你知道吗？不要再讲，挤了大概半个小时。 都给你泡就好了。还好。就跟你说，我在冰都是温暖的吧？对耶，我以为水会很冰的。不会游泳，我其实会一点点。那你跟朋友去海边都怎么个玩法？我就是要找救生员，救生员救我，我溺水了。我们要先玩一个那个水中的黑白菜。黑白菜，男生配。我剪刀你布哎。黑白菜，来，录音。哪里有床可以给你跳？我好像铁达尼号啊。I'm so cold. I'm freezing. I'm Elsa. I'm freezing. Kiss me goodbye. Check. 真的没去Rose 有活下来好吗？小心，我是鲨鱼，我来咬你喽！我就看到他长这个样子。然后黑白菜输我。耶！来了！你是要这样追我吧？怎么整理都很帅啊！耶！我不懂了。因为你知道在摇膝盖会撞到，你知道吗？你要准备晚餐给我吃吗？有，我有准备，等我哈。好。哦，太恶心了，我的妈！这个，哇塞！真正哎，我上次联谊也没有这样啊，搞成这样嘛！冲击出来。你的下午茶我准备好了，肚子饿吗？有一点，但可是你在那个练壮，你可以吃这些东西吗？照道理是不行。那你可以吃水果。我可以吃水果，那你要喂我吗？好啊。你等的这多一拍是什么意思？你享受那个过程？就是那种没有讲话的，哦，就是你知道，有时候安静的时候反而会更那个害羞。而且我发现你的眼睫毛很长哎。对，我的眼睫毛很翘，没有错。你有烫过吗？没有烫过，是有根头发。没有烫过。那我眼睫毛长吗？很长。因为我是贴的。我说实在的，我看不太出来，贴的非常完美，很好。你现在吃的就是我最喜欢吃的水果。你喜欢吃香瓜？你要吃的，我要先咬一口。他今天一整天都这样子耶。你要吃整块吗？还是咬一半？什么味道？奇菌的味道。吃各种甜，真的是什么节目啊？他这个节目要真做得好的话，waiter 拿东西进来，然后两个人才突然间发觉，哦，是阿达，这样就有梗了，这样太有梗了，这样就有梗。最后一个任务，因为今天下午茶就是帮你准备的是甜点，所以呢，最后一个任务。什么意思？比如说男生吃饭比较粗鲁的时候，比如说奶油啊或什么东西沾到嘴巴的时候，女生怎么去处理这件事情？你先看另外一边一下。我先看另外一边，我要去哪？调整一下。好。你们还要拍吗？你就是争取分数的机会就在这里了。好。好的，经过一整天之后，心动选择的时刻来了。不知道奇君会不会选择我？我就在这小房间等他来。他没有来，阿达来了。一片安静。
悬念呐。哦，好想看哇，真的好哦。会哦。这个节目有搞头感觉真心姐等一下，直接你回来，回魂游泳池的画面还在。真的不错，因为其实它是一个实境的偶像剧的概念了。对，如果说因为当然加入了露露有一些搞笑的成分啦，所以但如果是真正的孙奇君跟另外一个女生，没有，晴姐就是一季就这个主持人了。你是第一集嘛，然后慢慢越来越。没有，露露是 demo。哦，demo。不能第一集就不是 OK。不过我这个节目我会自己花钱来做，我自己不是做人，好不好？想请问露露真的有心动的感觉吗？一定有的。拜托，他刚刚在休息室有没有化妆室一直在挤那个，你知道吗？不要去讲，半个小时，我在外面等半个小时，不要讲，快点，洗了半天才这样子，还要挤吗？对要这很洗了，超哥这很辛苦哎。这角度看过去跟白骨精有差点。你刚刚说他，其实当下我都有心动。真的啊，看他有人家是这样，人家就是我而且露露有一个很可爱的个性，是她一害羞啊，她就会用她豪迈的个性去掩盖，就是扑到床上，那就是他害羞了。对啊，你看那个画面留好多。好了，现在做好像你小心，如果小心你不要。我带你去做。哎，太久。露露为我们节目也是真的是牺牲男生有帅哥的每次我们都要故意说他丑什么的，其实很可爱、很漂亮，对嘛对，很正的，很正在网络上很多人留言说露露很漂亮，对，真的你。们这样讲就对。你们终于说出自己的肺腑心言，我觉得你们愿意踏出这一步很棒。来，就玩2张就好。对，好不好？就这样啊，你看了。对，接过去这样就可以了。开始。太久，送。好，第2张来了。哇，露露上天堂了，露露上天堂了。他脸上这叫什么？这叫潮红，这不习惯。对，有穿衣服。对，真的男生 OK 对不对？可以吗？可以啊，打马赛克。拜托，方便吗？脱了，然后做一下运动。外套脱掉，脱掉。麻烦过去那边，然后用胸部跟他们 say hello 一下。你他会跳。这边看不到。好加分哦。好想睡觉，好不好？不要这样啦，我精神多好。对啊，一定要懂得一件事，叫做面面俱到，好不好？了解。还有2位需要特别服务的，在后面，好吧，在这一边，好，在那一边。Say hello， 要说新年快乐，预备起，年快乐。好，来，他跟你说话，预备起，祝福你有一个美好的人生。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